明年度的中央总预算案卡伫咧立法院买2个月啊，昨行政院长杜英泰和那立白三党团的干部做伙敲敲，总算有结果。立法院长韩国瑜今仔早起调集朝野协商达成共识，同意把总预算案送去委员会审查。不过，另外一项在违法的草案，因为伤紧通过初审，今仔日朝野是继续的对价。 那你为什么要抹黑说我？不要说我，这又不是我。他们刚给我看这个图卡，我才会知道啊。你是高雄市党部的主委。是。透早第二场签到倒仔前规定的争论，民进党立委赖水良不满国民党高雄市党部做图卡，批评伊主张在违法，找新兼立委的瓜子温理论。 在违法伫初六送出委员会迄天，那里发生激烈的小 A 小杀冲突。73岁的那位陈永康伫小杀过程受伤，只好吐乖啊出席。膝盖关节那个韧带断掉，好，我的心里面是尽快让他好。在这种推挤过程中间呢，不是谈谁，没有，双方都有立场啊。我们是保护议事人员，是党在前面，所以没有关系。不过卡掉将近2个月，明年度总预算案，伫前日港的行政院长杜英泰邀请3党党团干部会商了后，总算突破这个对立。这边朝野协商了后，达成和总预算交付委员会共识，进入审查的程序。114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案交 财政委员会依分配表及日程分送各委员会审查，并不提出复议。今天很难得见到慈眉善目的柯总召，温良恭俭让的副总召。现在我们接下来要请我们时常单挑华夏9大门派的黄总召。总预算第7届排审总算成功通过，朝野难得气氛真好。不过在野党的立委已告要严格审查各部会预算，特别希望针对几个部会。 包括数发部、包括卫福部、陆委会等相关的单位，已经把 NCC 组织法今天要完成2读跟3读的议案送到院会去了。第2个重要的议案啊，就是考试院院长以及考试委员审查的时程。下礼拜2刚好我们可以来好好讨论后面的3个人同意权以及2个预算的时程如何安排。 民众党团表示，要严格审查人事同意权，也希望诚心 NCC 组织法。最后确定12，对 NCC 大法官柯建仪等人事同意权要进行协商。记者综合报道。